曾料理过，体验它的坏，还是不会叫不做，里面加点辣，慢慢 taking my time， 慢慢酱油得到天才。最原味那种鲜，再回味几百遍，他放了情，谁伤了心，我上了瘾。哦哦哦哦哦，对，像我一直以会合音这件事情为傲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但我第一次碰到一个歌手。